今天228连假齁，一早客户啊在这两个月在这个山上盖了一个土地公庙，叫我们来看看热闹一下啊。现在已经爬了500公尺了，还在爬，又爬了200公尺。你好，有没有看到林如立就好停在下面大哥在这里，有没有穿红色衣服这一位？他斥资的2000-3000万盖了一个庙，我们就成为他的信徒了。哇，到了到了到了，这一点一滴都是我朋友盖的哦，你们看，哇，我们公司赞助了两个锅子，哦，哇，这个盖超久了，听说这一只鱼都要好几万呢，这个，哇，土地公。哇，这全部都是我朋友自己盖的哦，他说他盖了一年。来这边还有东西可以吃哦，哦这边空气超好的，来这边就仿佛来到世外桃源。我跟你说，我朋友真的很屌，跟他儿子两个，这间庙盖了一年多，超屌的。我是范爷，关注我，带你看看不一样的世界。